台北市掀起疯种樱花的热潮，许多里长会在邻里公园种植樱花，一到樱花盛开，漂亮的风景让民众都停留驻足观赏。因此新东里华国雄里长一直希望能够在河滨脚踏车车道旁种植樱花，并且说道，我会一直提案，直到我死前完成这个愿望也甘愿。樱花不会花很多钱，如果可以种植在脚踏车道，那是一个为我们下一代子孙造福种树。我们的台北市这个是花小钱，而且讲起来就是重点就是没有选票，政府要选票，百姓要钞票，朝这个方向在做。那我们是想每年的市长先走了这票都不给票嘛，啊，所以就是不讲。啊，提拖，在我有生之年，我未死之前，我希望我一个愿望会当来完成这条路，连我这位长我嘛甘愿。里长除了大力称赞、欣赏市长的魄力，并指种樱花不会花很多钱，种在脚踏车道旁可以为下一代子孙造福，并且美化步道，成为城市中一道美丽的风景。不过水利处却有话要说：河川区域里面一公顷顶多就是四棵树，但我们现在在河川区域里面现在有9000多棵树，河川区域里面总共有777公顷。777公顷啊，那现在每公顷四棵树，我现在河滨公园河川区里面的树已经超过这数量了，所以在过往有很多的里长还有民众也要求在河川区里面能够多种一点树，但是一直在这方面我们因为水利法的限制我们一直都没有开放这个没有破这个例啊。那如果花里长建议是说，当然河川区域的部分美化的部分如果我们也会在适时再做一些花海啦，或者说一些比较保护性的一些植物来避免的话，我们是可以做得到的。水利处说明，现在所种植的树木数量已经超过法令规定，无法破例，但会适时的做花海美化。而市长柯文哲最后则才是台北市五大核系的问题，将在6月17日与中央新政府的会议中讨论到。高滩地的景观问题也会列为题目之一，到时候将会再行讨论这次的提案。记者文君采访报道。中嘉有线电视，熊精彩。